我知道了，你一定是在想东旭哥的姐姐。你怎么知道？我猜的啊。我和东旭哥都结婚这么久了，也不见他打回来一个电话。你一定很想他吧？他姐姐在美国念书，忙得很啊。再说从美国打电话回来多贵啊，是我让他别打的。爸，你有没有那个东旭哥姐姐的照片啊？我想看看她长什么样。有啊。哦，我忘了，大概是搬家的时候，不知道搁哪儿去了。我可以帮你找的，爸爸。哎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哎呀，你想想看，搬家的时候乱成那样子，搁哪儿还不知道呢，那要找到什么时候？哎，反正这种东西就是这样子，你要找他的时候找不到，你不想要找他的时候，哎，他就冒出来了。嘿。那我还要等到它冒出来的时候才能看见啊。我找到以后，我会拿给你看的。啊，哎呦，我要困了，我想去睡一觉。哎，夏曦的照片呢？放哪去了？爸妈，什么事啊？这么急叫我们回来？你们坐吧。小希啊，真不好意思把你们俩叫回来。我想有个问题想问你，你爸爸是不是还活着？你弟弟也在国内吗？小希，快回答，不是的，对不对？是翟倩特意胡说，挑拨你跟一斌的关系，对吧？啊，回答呀！你倒是说话呀！你有没有欺骗我们，说你是个孤儿啊？夏曦啊，快跟爸妈道个歉，说声对不起，告诉他们你并不是想故意隐瞒他们的。一斌，看来你是早知道这件事情了。我也是不久前刚刚知道的。你知道了，你都已经知道了，所以你才那么对我，故意让我伤心的，对吗？小希，我们的事情回去再说，你先给爸妈认个错道个歉。是，父母有心。还是不用了，我来说吧。我爸爸确实还活着，我弟弟也在国内。那为什么呀？啊，你爸爸在，弟弟也在，你干嘛要偏说我们爸爸跟弟弟不在了呢？这有什么好隐瞒的呢？对不起。我欺骗了你们二位，不是你们全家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啊？你这样撒谎隐瞒，你到底干什么？爸，
你别生气。宜宾他不知道，我没有告诉他，他跟你们一样，都被我的谎言所欺骗了。他也是刚刚知道的，所以我们才决定离婚。刚刚你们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我们正好在民政局门外。本来想离婚之后，再跟你们坦白这一切的，看来现在已经不需要了。对不起，我欺骗了你们，还有宜宾。你想干嘛？行李是不是早就收拾好了？是又怎么样？我们早就说好要离婚了。你就不想再商量商量之前的事情了吗？你就想这么一走了之，以后就再也不相见了吗？这是我的事，不需要跟你商量。夏曦，你别这么跟我说话。我是试图想要帮你，你知道吗？不用了，让开。把箱子放下。让开。夏曦，我一直没有跟你说出来，我知道，是因为我特别想让你说出来。只要你先说出来，我就可以原谅你，我们就可以重新开始。重新开始？不是什么事情都可以重新开始的。反正我跟你说过，我不想离婚。我重新思考过我们的感情，我是很认真的想跟你生活下去才这么做的。你为什么那么自作主张？你为什么那么固执？难道我在你心里一点意义都没有了吗？不好意思，对我没有任何意义。你真的要这样吗？一杯低酒，难道这一切无法预料，已不再重要？可挽留着爱，也只是枉然的图。爸妈，你们以后要好好照顾自己。夏曦，夏曦，这么好的一个女孩子，怎么会这样呢？李夏曦，你给我解释清楚再走。你想听什么解释？你不是都已经知道了吗？你以为我欺骗了你，所以你要跟我离婚。你既然做出了这样的决定，你还想听我解释什么呢？我想听你亲口说出来，难道这也有错吗？你没错，错的人是我，是我撒谎在先，所以我不能怪你那么对我。李夏曦，
到今天这个地步，你连一句真话都不能说吗？你想听真话是吗？好，那我告诉你，我就是贪图你莫伟集团的财产，我才嫁给你。如果你不是莫伟集团的继承人，你以为我李夏欣会看你一眼吗？你不要说气话了，我知道你不是这样的人。我就是这样的人，是你不肯接受事实。最近家里到底怎么了？怎么会发生那么多的事啊？江天浩，这一切都怪你。当初我让你调查夏曦，你就是不理我。你一心急着让一斌接手公司，结果就出现这种荒唐的事情。一斌，你过来。爸，一斌，你竟然被一个女人骗成这个样子！她跟你说声对不起，难道这问题就解决了吗？一斌啊，你们俩真的因为这件事说好要离婚吗？妈，翟倩怎么平白无故来跟你说这些事情？翟倩说错了吗？我跟你说，一斌，明天你就跟夏曦办理离婚手续。爸，夏曦肯定是有苦衷的。她有什么苦衷啊？就算有苦衷，她也不能够把她爸爸和弟弟给说没就没了啊！这是人品问题，道德问题。如果把这件事传出去的话，江家的形象呢？公司的形象呢？必须离婚。一斌啊，我也同意你爸爸的，一定要跟他离婚。回来了，爸，回来了。你眼睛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感觉有点疲倦，敷一下就好了。要不要我帮你按摩一下？不用不用。哦，你最近有没有你姐姐的消息啊？哦，有啊。前几天我在网络上跟她聊了一下，她说导师很欣赏她，特别指派她一个重要项目，所以她特别忙。我有替你转告她，要她好好照顾身体。你也知道，有时差嘛，她一下就下线了。哦。哦，对了，我差点忘了，她同学从美国回来探亲，带这个回来让你补补身体。还真是漂洋过海的美国货啊！好，那我就收下了。家园呢？说是到超市去买东西去了。哦，那我去找他，顺便帮他提点东西。我们上次这样对坐着喝茶，
好像隔了1万年。一鸣啊，你现在回家了，有什么打算吗？就这样一辈子都住在江家了？这不如你所愿了吗？当初是你把我像垃圾一样丢进了江家的大门。一鸣，不要这样说。我之所以这样做，是希望你跟你爸爸一起长大，能够有一个好的成长环境。无论如何，做一个富二代，总比做一个私生子要好。如果你跟着我长大，怎么会有现在这个开朗、帅气的蒋一鸣？所以你是把江家当成了超市的寄存柜吗？20年前，你把一个需要人照顾的小孩寄存进去，自己去逍遥自在。20年后，小孩长大了，成人了，不麻烦了，你再跑回来领取你的食物，对吗？不是这样，我之前没有想过要认你，是被徐锦绣发现了，大家才会知道这件事情的。现在，徐锦绣是接纳了你，表面上和好如初了，可是这根刺就藏在他心里面。被人背叛的感觉是不会消失的，他不会把你再当成亲生儿子对待的，你明白吗？那也全是你的错。如果我妈觉得我背叛了她，她要打我的左脸，我会把我的右脸也给她打。难道我不该这么做吗？她被欺骗了21年，21年呀！那么心疼我，包容我，辛辛苦苦把我养大了。结果呢？结果这一切全是笑话。你能理解她的心情吗？这21年，我也是为你活着的。21年，我没能听你亲口叫我一声妈妈，我不敢随便拉你的手。看着你跟徐锦绣那么亲密，你能体会我的心情？你的心情，这一切全是你自己造成的。是我自己蠢，是我的错。如果早知道是现在这样，我无论如何都不会把你送走的。现在你不肯原谅我，不肯跟我走，我能理解，我都能理解。我只有一个请求，你能不能偶尔见我一面？这辈子
我就是为你活着的。如果你不愿意见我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义？金笑，我还以为你在床上躺着呢。我把一斌给带回来了。你说，陈露现在在干嘛？哦，夏曦呀，夏曦她是在那个……不是夏曦，是陈露，啊？不是，你还提她干什么呀？她离开公司后啊，好久就没有联系了。我们，你说她会不会背着我们，经常的跟一鸣在见面？怎么可能呢？哎，你怎么回答那么快啊？你不是说跟陈露没联系的吧？你为什么就肯定他跟一鸣不见面？哦，我明白了，是不是陈露跟一鸣见面的时候，你也经常出现？你们三个人悄悄的经常会面，对不对？徐锦绣，说中了，急了。不是，那什么你哪根筋打错了？我江天浩是那种人吗？那你说你是哪种人啊？江天浩，你欺骗了我，隐瞒了我。李夏曦，他也欺骗了我。陈露，他也欺骗了我。我真的不知道这世界上还有多少个人会欺骗我。你说说，我还能相信谁？我还能相信谁？秀儿，哎呦，老婆，我跟你说，你怎么这么叫我？秀，老婆？那之前怎么没这么叫过我？是不是你心虚了啊？你就这么对我，叫我一声秀老婆，就以为我无所谓了啊？你以为给我一张金卡，我就可以什么都不在乎了吗？啊！我告诉你，你江天浩，你太可怕了，你真是太可怕的人了。一鸣啊，回来啦？妈，我刚才去面试了，他们都说我演的特别好，他们都说我是表演的天才。哎，是啊，谁都是表演的天才。啊，面试累了吧？半天了，快去休息休息吧。啊。那我去跟哥聊会儿，你先忙。他怎么不过来抱我呢？哥，嫂子还没回来呢。我打电话他也不接，你们是不是闹矛盾了？没有，他最近工作太忙。哥，你是不是做了什么对不起嫂子的事情？是夏曦，对不起你哥，对不起我们全家。这个李夏曦真是太过分了，他居然做了那么荒唐的事情，居然一句解释都没有，自己离家出走了。啊，离家出走？妈，嫂子哪有去的地方呀？她怎么会离家出走呢？他妈嫂子嫂子的，我告诉你，夏曦做了一件让人无法原谅的事情。想要哭泣吗？泪承受不
住了。你知道，也许是你指尖的温度，你都已经知道了，无论黑夜白昼，所以你才那么对我的，每个角故意让我伤心的，对吗？曾经真的来过，让心变得不再软弱，追寻过往在一起的线索。拨打的电话暂时无法接通，请稍后再拨。The number you have dialed cannot be reached at this time. Please try again later. 曾经来过。一别啊，你不要误会，我当初为什么轻易的同意你结婚，并不是基于把你拉到公司生意里面来，因为我相信能让你深爱的女人，我没有必要去做背景调查。可是我太轻信了，她对不住你的信任，我绝对不会原谅她的。也许他想找你挽回，可是你想过没有？一个敢撒谎说自己父亲死了的人，一个连血缘都不认的人，他的那些辩解话，你听都不要听。爸，你说这些话是什么意思？你不用知道。哥，嫂子她怎么了？事情的经过就是这样的，你也别再闹了，再别惹你爸爸生气了。不可能，嫂子一定不是骗子，她不是这样的人，我相信她。人心隔肚皮，谁又知道谁呢？我累了，你出去吧，我想休息一下。哦。你好，你是？你好，李夏曦律师今天来上班了吗？他还没来呢。那翟倩律师来上班了吗？哦，翟律师在办公室。谢谢。我知道你是来兴师问罪的，对不起。你是怎么知道这件事的？为什么要去告密？我也是无意中从李夏曦的一个高中同学那儿知道这件事儿的。本来我不想说的，可是那天阿姨突然跑过来骂我，说我是一个鬼鬼祟祟的女人，不如李夏曦活得坦坦荡荡。我就是咽不下这口气。可是我妈没来找你之前，你不是用那些奇怪的话去试探过我吗？那个时候你为什么不和我说呢？一斌哥，对不起。我知道，一定是叔叔阿姨大发雷霆，让你受委屈了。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我错了。要不是我不小心说漏了嘴，你就不会挨骂。但是叔叔阿姨他们很快就会知道，罪魁祸首就是李夏曦呀。你也是受了李夏曦的蒙蔽，而对叔叔阿姨撒谎的，你也是受害者。唉，我可真没想到。你对李夏曦那么好，他居然能欺骗你，而且还连累你欺骗你的父母。这个人啊，真是太可恶了。这件事情我早就知道了。你早就知道？对呀，我早就知道了。我为什么没跟我父母说？我为什么没有跟夏曦挑明？我为什么要隐瞒着？我怕失去夏曦。翟倩，我告诉你。不管李夏曦变成什么样一个人，我这一辈子只爱她一个。一斌哥，这还是你吗？这就是我呀。翟倩，你根本不懂，人这一辈子也许只能遇上一段这样的爱情。
你知道我为什么生气了吧？我精心呵护的爱情，你一句话就给毁了。我告诉你，以后有什么事情直接对我来，不要去伤害李夏曦。这是我的辞职信。我料到会有今天，可是我还是想以我的立场了解一下。我为翟倩而来，又为翟倩而走，所以你不用自责。我手上的工作都已经结束了，新的工作还没有接。这是我整理的资料。相信任何一个律师都能接手我手上的工作。夏曦，你是个好律师，失去你，我很惋惜。不过在这里，我要替翟倩向你道歉。对不起。太过分了！不是说好了让你自己处理吗？怎么能出尔反尔，又去你婆婆那儿告状呢？破坏别人生活，这种人太可怕了。翟倩不是故意说的吧？对她也没有什么好处。我想应该是婆婆在她面前说了什么话，她憋不住了吧？那，你公公婆婆是不是很生气啊？他们有没有说你什么？说实话，我什么都不记得了。我只记得，一斌他早就知道了我的谎言，我就像被雷击中了一样。我终于明白，他这些天为什么这么对我了。可是，你就这么一声不响的离开了吗？难道就不要解释一下？在他们眼里，我再也不是那个坚强独立、懂事听话的李夏曦了，而是一个爱慕虚荣、火花连篇的女人。就算他们让我回去，也不会像从前那样对待我了。我不想在他们有色的眼睛下谨小慎微的过日子，这不是我想要的生活。所以，我决定亲手终结这一切。既然你无法面对，那搬出来冷静冷静也好。夏曦，你现在是住酒店吗？要不然你搬来跟我一起住吧，刚好跟我合租的女孩回老家了。太好了，谢谢你啊，周燕。啊，对了。我打算从律师事务所独立出来单干，这几天在找房子，你有兴趣跟我一起吗？你还有心情跟心思干这些啊？女人还是应该靠自己。到底去哪儿了呢？他哪还有什么地方可以去呢？该不会是去找叔叔了吧？
您好。哦，欢迎光临。请问之前在这儿有一位送外卖的老人家，他还在吗？你说是老李吧？啊，他已经不干了。听说他有搬家，您知道搬去哪儿了吗？你稍等一下，我帮你查一下。啊，谢谢。你把这份工作又丢了，那下面怎么办？再找呗，反正这附近餐馆这么多，总有需要外卖的人。哎呀，你说的那么轻松，没那么容易。哎，江总你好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啊，是这样，我在这附近约了一个朋友见面，哎，这么巧遇到您了。哦，是真巧。这位叔叔您好，之前一直有事情麻烦您，都不知道该怎么称呼您。啊，哦，他也姓刘，我们俩是本家。哎，老刘，你不是说小张在你店里边等你吗？快去啊，晚了他要走了。我回头来找你。好。真巧啊！您是？我就在这附近约一个人要谈点事儿，然后呢，没想到这么巧就遇到了您。叔叔，怎么样？现在家里挺好的吧？好，挺好。那就好。江总，怎么会问这件事儿？我也就是见到您，随便一问，关心关心。谢谢。那江总，您府上还好吗？您跟夫人有好消息了吗？我们正在努力当中，一切都在计划当中。好，加油！叔叔，我约的人应该到了，我得先走了。哦，您快去吧。啊，再见，改天再来看你啊。再见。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我这身份曝光了吗？你妈妈对李夏曦根本就是一无所知，就跑来跟我发飙。你觉得我能忍得了吗？所以你就把我嫂子的事都跟我妈说了。说了，但是我没说你的事儿，我也不是故意的。好，你不是故意的，但就是因为你这少下嘴皮子一碰，我就白白的剥了一层皮，白白的失了一场恋。现在我的栖身变得一文不值。大姐，你算哪门子闺蜜？你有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那你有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你为了在李东旭面前维持一个完美的形象，所以才保密的。李东旭是为了保护他姐姐，所以才跟你分手的。而江一斌是为了留下李夏曦，所以才守口如瓶的。你们一个个人都站在自己的立场上，选择对自己最有利的行动。为什么我就不能啊？之前李夏曦在我心里根本就不是一个圣洁的天使。她就是一个心机女，她从我身边夺走了我最爱的人，还跟他结了婚。他是我爱了6年，整整爱了6年的一斌哥，你知不知道？我只是想从他身边把我最心爱的人抢回来，让他回到我的身边。你觉得我有错吗？我错在哪儿了？这一鸣的事情都已经解决了，你还有什么烦心事儿啊？还是不能原谅老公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说啊，这家里再大的家电，这用着用着不是也得出事儿吗？你更何况一个人，这维修好了，不是也能接着用吗？哦，怎么，你还真得扔了？你说，是不是最近我们家风水不好啊？我们家一斌要离婚了。啊？为什么？
我们与之前的生产商解除了合作关系，现在需要寻找新的合作伙伴，大家谈谈看法吧。一斌，你先说说吧。我在咖啡厅等你，有些话想对你说。对不起各位，我有非常重要的事情，先走一步。